是10:23哈，今天是7月22号，2023年哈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，现在风非常强哈，像我们这边门口这个盆栽哈，刚刚都被吹倒掉哈。这盆栽大型的盆栽哈，我们现在是在台湾新北市新店区北新路2段203号新景城区这边你可以看到这个风雨非常大开始风很大，雨是还没有看不出来。